好，继续来看到新城乡长何立台为了延续四年来的施政方针，31号在支持者的陪同之下，何立台是前往新城乡公所登记参选。那么乡长何立台说，上任之后争取了10亿元的经费来建设地方，还有13项的创新的社会福利，希望民众能够继续来支持他。8月31号早上11点2分及时，新任乡长何立台在支持者的陪同之下，来到新城乡公所来登记参选第19届的乡长选举。何立台表示，上任4年当中，并且向花莲县政府、中央和立法委员县员争取经费来建设地方，10多亿的经费来整体改善新城乡的风貌，也开创了13项福利政策，来打造快乐幸福城市。今天非常感谢来陪伴我的好朋友们啊，在这2天当中，好多的新人乡的啊，我们的乡亲都打电话给立台，希望来陪同立台啊，来参加这个登记。但是呢，立台肯辞，要谢谢他们的这个好意。一切呢，以新人乡的乡政为第一啊。我想立台在回到新人乡以来之后啊，对整个新人乡公所的团队。可以说对前乡系的各方面的建设也好，各项的福利啊，都全力以赴哦。我想乡亲是非常的有感。这次呢，李台也在各位乡亲的这个期许之下呢，希望李台呢继续来连任，带领着广大的乡亲啊，各让新人乡能够更幸福哦。那在这几年当中，新人乡在各方面的建设也好，在社会福利也好，可以说是呢。在整个乡亲的认定之下啊，可以说是呢这个独占鳌头哦，各方面的工作也好啊，以及乡亲各方面的一个肯定，让李台啊非常的有信心，也希望在这次的连任选举当中恳请我们的乡亲再给李台来协助来支持哦，继续呢一定努力以赴，带领县乡公所的团队继续造福我们的乡里。何立台表示，历任的代表会主席、3届乡长、2届县员，而这一次寻求连任，4年当中争取了庞大经费来改造新城乡的城乡风貌，让大家喜欢来到这里慢坡美丽幸福的城市。而他所推出的各项政策，让村民是相当的有感，也恳请乡亲能够再次支持他，来催票，来全力让他高票当选。记者中央新闻报道。